喂，您好，我是魏于田。今天依旧是西南风，再加上低压带的组合，持续影响台湾。目前来看呢，像是在南台湾的部分也持续出现闪电的讯号，大雨狂炸。而气象局也持续针对了嘉义以南还有澎湖等五个县市，都发布了大雨甚至豪雨特报。来看到雨下最多的地方，主要就是在台南这边，很多地区的累积雨量方面呢，都是有来到了破200毫米，尤其呢在台南的安平，时雨量最大呢，有下到了85.5毫米这么的多。很多民众都说，这场雨下了他们寸步难行，水都淹到了小腿肚的高度，非常的惊人。那么这场雨为什么会下得这么大？主要的关键就在西南风增强的关系，把更多的水汽往台湾附近带。在夜晚清晨的时候，同时还有海陆风环流的关系，尤其呢在中南部的沿海是主要的降雨热区，而到了中午过后，雨区呢则是会进一步的往内陆地区来移动。而除了南部之外，在今天的午后呢，北部地区也要特别的留意，会有短延时豪雨的发生几率。那么其实明天的降雨状况也跟今天会是非常的类似，不过整体的雨的量值不会像今天这么的大。而到了这个周末假期的时候，虽然西南风水气比较少了，但是呢整体的天气环境还是蛮不稳定的，像是在中南部这边依旧是会有局部短暂阵雨发生。而另外呢，在北部地区在午后的时候也是会有局部雷雨的现象。而其实一直到下个礼拜的时候呢，整个台湾都是位处在大低压带的环境底下，非常容易下雨。虽然整体来讲我们好像比较不会受到台风的侵袭，但是呢这样的雨的下法已经不输给台风，还是要慎防极端性的降雨状况。再带你关心今天各地更详细的天气预报。